面有请来自老挝的苗族人孔孟为大家带来童话以及苗族歌曲《可惜不是我》。 After a beautiful poem that we heard from our friend from Bangladesh, now welcome Kong Meng, H. Mong from Laos, and enjoy his performance a Chinese song, Fairy Tale, and a H. Mong song, Without Me. Please welcome.
我说你最爱的故事，我想了很久，我开始后悔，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？你哭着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我不可能是你的王子。也许你不会懂，从你说爱我以后，我的天空星星都亮了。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变成翅膀守护你。你要相信，相信我们都变成我故事里幸福和快乐世界情。你哭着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我不可能